嗨，姨们，是我郑小傲呀。今天我和爸爸妈妈陪我哥哥去逛一下国际商贸城，我也是第一次去呢，看看都发生了什么吧。上车补个觉先，等下才有体力玩，我可真机智。依然是我那帅气的老爸在开车，我哥哥坐在副驾呢。没一会，我们就到了义乌国际商贸城了，好激动，好兴奋啊！今天我们先去的3区，等爸爸停好车，我郑小傲刚好也睡醒了。爸爸把我安排在专属车上，我乖乖的系上安全带。进去前需要扫码和量体温，这个机器好酷啊！我好奇的瞪着眼睛看着周围。我哥哥说想要买文具，他自己选了一家店，然后进去很认真的挑选起来，还试了试笔的手感，又被我哥哥摔到了。最终我哥哥决定要这一盒笔，买好笔后我们就继续前进了。商贸城真的好大呀！我们又来到配眼镜的地方，爸爸妈妈的眼镜被我郑小傲玩坏了。来调试一下，我还看到了绳子做的花花，真好看呢。体力消耗好大，天气又热，抓紧补充水分，继续前进。商贸城东西好多，眼睛都看不过来了。我爸我妈还背着我偷偷牵手，我哥哥可能也没发现吧。哈哈，遇到一家牛哥的店铺，我哥哥也装牛哥呢，好巧呀！后座必须多摆几个，假装就是我哥哥开的店呢。走累了，遇到可以接水的地方，我哥哥用他的手机也接了一些水，太厉害了。在路上，我们遇到开玩具车的小哥哥，睡在走廊里的小姐姐，拉着推车的小哥哥，还有很大很酷变形金刚玩具模型。我妈说有哥哥带着我，总算有种回到和爸爸约会时候的感觉了。我假装不在意的指向远方，虽然我指哪哥哥也不会带我去的，但是我有我的坚持。我们从3区一路走到1区，好累又好饿啊！虽然有婴儿车也扛不住饿了。这个饼看着可真香呢，我郑小傲也有饼饼吃。爸爸妈妈哥哥，不好意思，我要先开动了。吃饱喝足休整过后，又继续出发了。义乌国际商贸城真是个好地方呢，1区好多的玩具啊，我感觉我郑小傲这一辈子都玩不过来，光用眼睛看都来不及看呢，太多太精彩的玩具了。我哥哥又看上一把电子手枪，看着蛮好玩的，他很专业的拿起来试玩了一下，还仔细的去询问功能区别。我们遇到了一个牛的卡通形象，我哥哥牛年出生，我郑小傲也是牛年出生，又在这遇到了牛，一切来得太凑巧了，必须留影纪念一下。爸爸哥哥太搞怪了，偷学我的原创动作。我们还遇到了一个无人售卖的面包房，我哥哥还很勇敢的进去体验了下。我郑小傲就在外面耐心的边观察边喝水，休息一下。刚就吃了一块米饼，又饿了，抓紧再点一块下肚。今天消耗太大了，不然怕我的肉肉脸要消失不见了。我爸我妈和内推我都不敢看他们了，真很害羞的，我都不敢直视了。妈妈真的好腻歪啊！我哥哥还贴心的给老家的表弟表妹们买了小礼物，我们一家子还去一个认识的姨姨那里帮忙了。免费劳动力来了。就是把这些东西装袋的手工活。后来我爸还溜出跳绳了，被我妈逮个正着。临走前，我被另一个小哥哥抱了。这就是我们一家4口商贸城奇遇记啦！喜欢我们的记得关注我们，给我们点赞、评论、投币哦，谢谢啦！困了，上车睡觉喽，拜拜。
请点赞、关注、评论哦。